韩国女星具惠善与男星安在贤今年7月15日正式宣告离婚，结束4年婚姻。安在贤2月份悄悄删光个人社交网站信息后，便不再发表任何言论，也鲜少出席公开场合，直到近日才晒出全新造型，令粉丝们兴奋不已。只见她染了一头金发，戴着发带与口罩，粉丝纷纷表示太想你了，快点回来吧。